它是目前全球加速最快的纯电动超跑，百公里加速时间仅需 1.72 秒。该车配备了四电机四驱动系统，最大输出功率2012匹马力，最大扭矩2000牛米，最高时速更是高达400公里每小时，最大续航里程可达450公里。全球限量50台，起售价为356万美元，合折人民币约2323万。相信大多数人看到 Aspark 这个汽车品牌都会非常陌生，这个来自日本的纯电动超跑品牌的确是相当的冷门。虽然品牌不被国内消费者所熟知，但 Aspark 推出的这款纯电动超跑傲却有着极强的实力，相信大家看到这些炸裂的数据就足够让人震惊了。外观方面，傲以轻量化为基础，拥有碳纤维单体车壳和碳纤维车身，传达出了低调不张扬的奢华个性。外部线条细腻柔和，但整体看起来极具战斗气息，而且它还采用了蝴蝶车门和霸气外露的大尺寸尾翼，完全符合自带拉风属性。作为一款千万级超跑，同时也是一款知名度较低的超级跑车，傲显然不会在国内获得像三大神车和布加迪那样的知名度，但由于它的动力性能足够强劲，数量也足够稀少，如果是你，你会花2000多万买一个名不见经传的小品牌以及一款几乎无人知晓的千万级超跑吗？